大家好，我是蓉姐。宫保鸡丁胡辣甜酸，大人小孩都喜欢吃。今天我来分享宫保鸡丁正宗做法。先准备把花生米用开水泡一下。做宫保鸡丁不用鸡胸肉，用鸡腿肉来做。用鸡腿肉做出来，肉更滑爽细嫩。把骨头和皮去掉，把筋摘断，再把它切成大小均匀的丁，放入大碗中。先放盐、料酒、生抽，把它抓到粘手，再放入淀粉，把它抓匀，倒一点菜油，锁住水分，以免粘连。大葱切成短节，大蒜切片，老姜切片，煎好的干海椒、红花椒，这时的花生米泡得可以去皮了。现在来配一个料汁，记住1勺生抽，2勺白糖，3勺醋，按这个比例刚好合适。适量的盐，1勺料酒，清水，淀粉，把它调匀。锅中放油，冷油倒入花生米，把它炒熟，捞起来备用。锅中留适量的油，倒入准备好的佐料，炒香倒入鸡丁，把鸡丁发散发熟，倒入大葱，翻炒几下，把料汁倒入，把它炒均匀，最后倒入花生米，炒匀就可以出锅了。一道开胃下酒又下饭，胡辣甜酸的宫保鸡丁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赶紧试试吧。